用夹字音对在场的一位姐姐卖萌唱歌。你选择一位姐姐之后，这位姐姐一定要说“我服了”，然后这个游戏才能结束。啊，真的吗？嗯，那你选择一个姐姐吧。嗯，跟 Jessica 上。Hi Jessica。你不是说话是要唱歌，还要卖萌唱歌。哎，这种你应该最会的。那我对你唱吧。哎，你怎么换人了？我对你唱，这个人特别容易受不了。他特别容易服了。对你唱，你特别容易受不了，你给我起来。你快点，你得接受这个挑战。张梦开始紧张了，支棱起来，不要轻易服。我不紧张。你要一直看着我，你眼神只要躲闪了，你就表示你服了。啊，我看着你。好吗？嗯。